小邵，老贼，我你长这么帅呢，老贼，又躺下了，我日你个！你让人家吃吧，你都吃饱了。哎呦不！啊，好好。你吃饱了没？你吃饱怎么还跟人打架呢？啊？往里拴起来吧。看，老朋友把你拴起来了，你再淘气。我一看他跑哪里去了。屁大一点，你事情多得很。嘚瑟上了不是？十二，这里哎，玩玩个啥呀？真帅啊你！长这么帅呢？哎呀呀呀，下来找我来了。